感冒。好，上一节课呢，我们讲到这个，我们可以通过全基因组测序来看很多的这个，因为很多的疾病，它的这个风险是与这个你的基因型有关的。目前的话呢，如果大家去查文献的话，会查到数以千计的文献对这个方面有所研究。那么特别的要跟大家再要强调一下的是，在基因组里面的这些位点呢，它与大家一般所熟知的这种遗传病还是有着区别的。因为遗传病的话呢，我们说像尤其是孟德尔遗传病吧，孟德尔遗传病呢，它很重要的一点是，你只要有这个突变，你就一定得病。但是呢，我们在这里面看到了很多的例子，很多的例子呢，并不一定是这样子。它是准确来讲，它是易感性 susceptibility。那么易感性和这个我们在中学里面学的这个遗传病的区别就是，你如果是易感的话，那么你是容易得这种疾病，而并不是一定得这种疾病。在同样的外界诱因的情况之下，你会更容易得病。那除了这个，我们说测序全基因组测序，除了能够得到那么目前有研究的，疾病的易感性呢，大概在文献里面大概是在600多种疾病是与这个易感性是与这个基因是有关的，而且比较明确。那么我们再看另外一个方面，就是当你病了之后，你会肯定会去用药，用药合适与否，会直接导致你的治疗的成败，甚至会导致一些更加严重的后果。如果你用的不好的话，那么我们都看过这个千手观音的这样的表演，我们是个聋哑人的这样一个舞蹈团，表演的非常漂亮，但是很可惜他们呢不是完全听不见的。那千手观音的这个团里面，21人中有18人是因为用药而致聋的，并不是他们一生下来的就是耳聋。这就是所谓的一针止聋。那么他们是因为用了青霉霉素或者卡氨霉素这样的一些药品而致聋。那么像这样的一些抗生素，在全世界范围内已经用了大几十年。我们中间的绝大部分的同学，应该以前得病的时候，可能都用过这些药品，完全没有事情。为什么到他们这里，这些很好的药却成了致聋的非常关键的因素呢？这就是因为有一些突变，最主要的最早被研究的是两个在线粒体的 RNA 上面有两个突变这两个突变很厉害，只要摊上一个，那么对于氨基糖胺类的抗生素你就不能用，一旦用了之后就会导致耳聋。除此以外，人们还发现好多其他的这样的突变是与这个氨基糖胺类药物致聋有关的。这些突变基本上你只要摊上一个就会有问题。所以说呢，从2013年的时候，像北京市政府就开始动用这个北京市的这个财政力量，为在北京市出生的新生儿，每年20万左右新生儿免费提供这种耳聋基因筛查。小孩一生下来马上给你测基因，如果这个小孩他具有类似的就是刚才所看到的那些突变中的一个，那么就会给他发一张卡片，
这卡片上面很清楚的写了，啊，由于基因的原因，此人严禁使用氨基糖中的药物，比方说氢钠、卡钠这样的一些，这样一些药物。那么，一直到现在为止，北京市政府每年还是在做这个事情，而且还是免费的，对于所有的人，而且就是它是针对所有在北京出生的新生儿，而不管你的户籍的。所以仅此一项，北京市政府每年要支出2亿来做这件事情。那么他们是用了基因芯片的方式，啊，因为他就查这么几个位点，他做了一个啊基因芯片来进行筛查。那现在呢，如果你做全基因组测序，你自然会包含这些几个位点在里面，你可以去看。那么每年北京市政府要投入2亿来做这个事情，究竟值不值当呢？经过这个测算，大家发现这个事情是非常值当的。仅此一项，每投入1块钱，最后呢，将避免很多小孩一针致红。每投入1块钱，它的收益，整个社会的收益是7.27块钱，也就是成本比效益是等于1:7.27，那么这样一个比例是相当划算的。所以说，基因筛查目前已经成为发达的，就是中国最发达的城市里面，政府所资助的，啊，越来越多的一项项目。那比方说，继北京市政府之后，深圳市政府也开始在全深圳范围之内对于新生儿进行耳聋基因的筛查。除了这几个具有人群广泛性的这个耳聋基因筛查以外，还有一些药物，它的这个作用是与基因是非常有关的。那比方说心血管药物里面大部分其实与基因都是有关系的，它的疗效副作用。那其中的华法林这个药物，家里如果有老人的话，很可能大家都听说过这个药，或者家里啊也都有这个药。华法林是一个应用非常广泛的，而且历史非常悠久的一种抗凝药物。这个老年人血液循环不是很好，有的人有这个血栓呢，这个一些心血管疾病里面，它可能会导致这个血栓的形成。那么要防止血栓的形成，需要用这种抗凝药。但是华法林呢，虽然应用于临床已经有很长的时间的历史，但是它的治疗指数很窄，也就是说每个人的用量是不一样的，并且每个人的合适的用量，它的这个上下浮动的范围是很窄的。那么如果用药剂量过高，会引起严重出血，就是抗凝过度了，那出血就是出了血也没有办法凝血，然后会导致大出血而死亡。如果剂量太低，那么就不足以抗凝，你吃了药等于白吃，照样还是可能会爆发血栓啊，这个中风啊等等这样的风险。所以呢，对于华法林这样的药物，它是很好的药，但是呢，每个人的用量不同，你怎么知道你的用量应该是这么多呢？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做个基因测试。那么，比方说，这是我们的一个报告了，对于一个人的一个报告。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人呢，华法林这个药物的药效可能是比较强的，它的基因分型的原因。但是呢，不良事件风险也会比较高，所以对于这种人来讲，我们的建议就是降低剂量来使用，因为它的疗效是很好的，所以较低的剂量就可以发挥作用。但是呢，哎，你看这个毒副作用风险比较高，所以我降低剂量的话，也可以降低这个毒副作用的风险。这种情况之下，降低剂量就很好了。那我们做的另外的一个蛮有代表性的一个
实际上很多的像这样的因跟你的基因组上的基因有关的药物的疗效方面呢，往往是你一出生就可以测，然后完了之后呢，你以后得了病之后直接拿出来用就可以，因为你基因组一辈子不会变的。这个人呢，57岁一个女士，她呢之前就在我们这里做了一个全基因组的这个测序，然后给她出了个报告。出了报告之后呢，拿到报告之后，她没多久，她去医院检查，就查出了有乳腺癌，然后被确诊为乳腺癌二期。然后呢，如果大家家里有人是得过乳腺癌的话，可能是知道的。医生一般来讲的话，对乳腺癌的这个初始的用药是他不兴奋，就可能70%以上的乳腺癌病人，医生都会开始使用他不兴奋来进行化疗，这是经验用药。但是呢，这个人用他莫西芬做了4个疗程，疗效不佳，基本上没有任何的用。后来呢，他想到之前他在我们这里做过一个全基因组的这个测试，然后后面我们的报告里面除了前面一部分是200多种疾病的风险预测以及一些有针对性的建议，后面呢是有一部分是要用药指导的，这一部分写得非常专业，根本没指望说让普通的老百姓能看得懂，因为我们就是写给医生看的。好，那么写给医生看，但他是看不懂的，然后他想了，哎，有这一部分东西我拿出来给医生看看吧。好，医生一看这个东西，然后就发现这个报告上面写得很清楚，对于这个人来讲，用他莫西芬药效很差，毒副作用风险适中，那对这种情况来讲，他不应该用他莫西芬的，对吧？因为他疗效很差嘛，而且毒副作用又不小，所以他莫西芬是不适用的。但是对他来讲，紫杉醇是疗效又好，毒副作用又较低，所以应该是用紫杉醇的。但紫杉醇呢，一般来讲，一般的医生不会在最开始的时候去使用啊，因为它的这个适应的范围也是有限的。好，医生看到这样的结果之后，马上决定从他莫西芬改用紫杉醇，治疗了一个疗程之后回家了，一直到现在为止啊，这个人15年，在我们这里测的，15年初的时候在我们这里测的，现在还是非常的好啊，基本上你看不出来，是一个乳腺癌患者。所以说这些就是用药方面的，跟基因有关的，还是确实能够帮到那些已经患病的人。那我们也是很建议说，一个人能够一生下来就测你的全基因组，说测了之后，你这个数据可以用一辈子，因为你的基因组不会变化的。那么在你的不但是你可以针对你那些高风险的疾病进行有针对性的预防，同时你也可以及早获得，我们现在来讲已经是可以提供200多种药物的这个适用性指导，在你今后一旦患了这个疾病的时候，第一时间你可以用到最合适的药物，从而避免这种无谓的试药造成的痛苦和治疗的延误，第一时间能够把疾病控制住。这是一些我们就是看到这个是一个比较早期的一个报告了，这里面列出了这样的一个人测到与常人用药反应不同的这个药物，我们可以看到还是很多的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列表还是很多的，而且这个是我们比较早期的一个报告了，现在报告会更长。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用药就是这个与常人不同的这个药物啊，还是挺多的。这也证明了在精准医学的时代啊，大家是比较有必要去知道自己的基因组，而且呢，根据自己的基因组的情况来进行有针对性的治疗。好，说完这些了之后，我们再来看另外的一个方面的应用。除了疾病以外的话，我们看另外一个方面的应用，就是天赋。那么大家都知道有一句话，这个天才是1%的灵感加上99%的汗水，然后还有后一句是吧？大家看到一些这个黑鸡汤。
那前面这个呢是爱迪生说的啊，天才是1%的灵感加99%的汗水。那后一句不是爱迪生说的，是查了也装查了一下，是美国畅销书作者 C.B. Myers 啊，一个很著名作家。那他的原话我也查到了啊 ，Genius is 1% inspiration, 99% perspiration.Without the 1% of inspiration, all the perspiration in the world is only a bucket of sweat. 也就是说，如果你没有那1%的灵感，99%的汗水，都是没有意义的。那么，在这个大家都说这是看脸的时代，是吧？你颜值高可能会给你的。各个方面，人生的各个方面带来很显著的作用。那么你的脸是谁给的呢？是吧？你父母给的，对不对？是你基因决定的。就算你整容啊，整容大家都知道整出了多少悲剧，是吧？所以现在大家，我真的是非常不推荐大家去做那些整容，因为真的这个尤其是长期的这个影响会非常的大。那么我们周围，我们在生活经验里面一定能够看得到，有一些人擅长做这个方面，有些人擅长做那个方面，那很少说有人什么都不擅长的，也没有人是什么方面都擅长的。那么我们怎么样知道我们擅长什么东西啊？这是个问题。那么在传统中呢，尤其在中国人的传统里面，他是不相信，或者说他是不承认个体的这种先天差异的。孔子说有教无类，对吧？那么这个文化传统一直传承到现在，在你们小时候，父母总是会说啊，你看那个别人家谁谁谁的孩子怎么怎么样，要成绩又好，体育又棒，又温柔，体贴，然后怎么样啊，就所谓的别人家的孩子，对吧？我们都说，然后就总拿别人家的孩子来跟你相比。哎，你看看你啊，这考试考得这么一塌糊涂啊，这个就成天就知道玩，然后又不听话，又不帮这个父母做家务事儿，什么什么的，哎，一下都来了。这非常典型的中国式的这种教育。那这种中国式教育跟别人相比，它的一个就是父母的理论基础在什么地方？那就是说人跟人是一样的。哎，他能做到都是人，他能考100分，你怎么就连及格都及不了呢？对吧？这可能大家能坐到这儿的，小时候成绩应该都不会差，但是你们小时候小学中学的时候一定听过你们班上成绩比较差的同学，这个家长这么训斥过他们，是吧？从我们潜意识来讲，我们都不承认，我们不希望承认，人跟人是不同的，有的人天生就是。不是学这个专业的料，我们不希望承认这个，为什么？因为我们在这个上面付出了过多的成本。我就记得我大学的时候，我同寝室的一个同学，跟我关系很好的一个同学，他是被他的父母逼着考进的这个武汉大学生科院啊，这个考分非常高的这样一个院。可是他的志愿根本就不在生物上，而他非常有美术的天赋，他画画画的是一级棒，他就是对生物提不起任何的兴趣。所以当年他曾经有一个学期挂科挂了6门专业课，都要被劝退了。而在我们当年那个时候，没有转系的这一说的，没有这个机制，所以如果说他想去，考美术类的专业的话，那么他只能退学重考。
那对他来讲成本非常非常高，对不对？我们的湖北省在当年九八年那会儿，这个高考是多么的惨烈，大家可能应该知道的啊。总共所有的这个一本、二本、三本加起来才12%的升学率，不像现在，在广州的话，这个高等学校的升学率呢已经达了70%了，随随便便考就有学校。我们当年不是这样的，我们要上一本线的话，你都可以，街坊邻居都会过来庆祝的。在这种情况之下，他唯一的选择是什么？因为他的沉没成本太高了，他退回重考，所以他只能选择继续浪费两年的时间，然后在我们的几个死党的帮助之下，给他们递小抄的这个每次考试就坐在他旁边，然后这个任务就是给他递小抄，然后让他能够每门课60分毕业，最后勉强拿到个生物系的这个学位，然后呢，拿到这个学位之后立马就不干生物了，然后去做他的美术，去画画，然后去做这个电脑美术，然后去澳大利亚那边留学，啊，在那边大放异彩。然后呢，回国之后立刻的就那边硕士读完了之后，立刻回国，啊，就被那个在武汉的一家高校聘请为这个专职的美术教师。然后他的学生在全国各种美术大赛中拿奖拿到手软，这种程度。就是你可以看到他的这个，他的这个天赋在美术方面的这个天赋有多强，那纯粹就是一个被生物耽误的一个美术家，是吧？因为我以前也做过美术，我对这个行业也是比较体会的。所以，在现在的话，我们已经逐渐的意识到每个人和每个人是不同的。在西方的话呢，在西方文化的这个语境之下，因为他们长期以来就是基督教文化为占一个主导地位，在圣经里面明确的就说神造每个人是不一样的，所以每个人要尊重每个人的本相，每个人的活法或者每个人的人生都是和别人不一样的。所以说在西方基本上在这个小孩的教育里面，你是很少能听到家长说哎，别人家的孩子怎么怎么样，很少的，因为他们本来就接受每个人是不一样，但是具体怎么个不一样，那也需要非常非常的有经验的教育家去看。那往往他展现出他的这个天赋的时候，你已经错过了最佳的训练期，因为现在这个教育心理学早就证明了每一项这个技能他的这个学习是有一个窗口期的，在这样的窗口期的年龄范围之内去学习，那么将事半功倍，过了之后也不是不能练，但是它的效果会差不多。所以说及早发现一个人的天赋，就使得这个人可以去扬长避短，最轻松的快乐存在。其中最显著的方面，目前要说就是体育和音乐方面。在这两个方面，如果你想登上世界舞台，如果你想拿奥运会冠军的话，没有天赋是不太可能的，没有天赋的基因是不太可能的。目前来讲，在文献里面已经证实的与体育有关的 SNP 里面有120个，其中呢有77个是耐力型基因，基因，还有43个是力量型的基因。所以说我们看到了，这个大家都有生活中有感受了，有的人长跑比较牛，有的人短跑比较牛，这就是一个这是由基因决定的，这不是由训练决定的。那么现在呢，基因选材已经成为发达国家遴选运动员的标准方式。比方说，这里我给大家列出来了一个例子，是测23个基因的里面相关的 SNP 位点，
是英国遴选耐力型运动员的一个遴选方案。那么他们会对这个中小学里面，尤其是在体育俱乐部或者体校里面这些学生进行一个普筛，如果你在23个精英里面有13个以上的位点是符合这个耐力型的，那么就会有政府的专门的人来跟你谈，实际上跟家长谈了，会愿不愿意来这个对你小孩天赋异禀啊，骨骼惊奇，是否愿意这个来进行专业的训练，有可能在这个国际体坛上大放异彩。所以你看啊，英国才多那么点地方，那么点人口，他和这个每年的这个奥运会的这个金牌也没少拿，是吧？一般就比中国落后一点点而已，甚至有的年份，他的这个拿的奖牌比中国还要多。他们的训练都很轻松的，为什么轻松？就是这样嘛，有精英选材的，看中国的这些体校里面的那小孩训练逻辑的话，最后大部分还不就这一辈子就废了，对不对？没有这个天赋，怎么练都练不上去，然后就废了。那么这样的一些测试有没有科学道理呢？我们说是非常有道理的，因为比方说像这个耐力，它是与这个有氧呼吸有关的，对不对？有氧呼吸在细胞里面负责有氧呼吸是什么呀？线粒体，对不对？线粒体功能如果强的话，那么显然就会耐力会好。那么呢，比方说这个线粒体上面的这样的一个突变，它是位于哪里？它是位于这个质子泵，就是这个线粒体的膜内膜上面有质子泵，把这个线粒体泵出去之后，然后有这个ATP 合成酶，就是流进来的时候，经由 ATP 合成酶合成 ATP， 对吧？这个我们都在生化课本上面都学过。那么这个突变是位于这个质子泵的这个上面，也就是说，如果有这个突变的话，这个质子泵呢将得到加强，它的这个活性能够得到加强，它能更有效的把质子从内往外泵，从而提高这个内膜两边的这个电势差。那么也就是说，有更多的氢离子会从外面流进来，产生更多的 ATP， 那你是不是这个在有氧运动的时候，你就可以坚持得更好呢？坚持得更久，对不对？所以说这些基因啊，它们不仅仅是一个关联的问题，那么它都是通过具体的蛋白质来影响着你的功能，所以它是有着非常坚实的科学道理的，并不是瞎吹牛或者说是一些无厘头的研究啊。像很多的这个突变都有人是详细的去研究了他们的分子机制。那么像在音乐方面啊，也是有很多的这个，而且每个不同的分项里面都是有基因来控制的。所以说你会看到有一些族群，他们的音乐这个音乐天赋是本来就相当的高，所以全民的这个音乐素质就比较高。那比方说那个像那个有很多非洲人，是吧，都能歌善舞，固然与他们的从小的这种文化生活是有关系的，但是人家的那种乐感啊，你就是一辈子赶不上。还有像韩国啊，在世界乐坛上面很多这个著名的音乐家就是韩国人，固然这与他们的这个音乐教育从小抓起有关啊，全民几乎是全民的音乐教育，但是呢，就那些特别冒尖的音乐家里面，韩国人占很大一部分，这个与他们的这整个民族里面的基因的这个频率是有关系的啊，很多就是正好是落在了这样的一些区间里面。而这样的一些研究呢，其中这对音乐基因的这个研究，大概我查的文献里面大概有一半是来自于韩国的，那他们对这方面基因的研究也是非常的多。那大家就要问了，这么多东西都与基因有关，那智商与基因有没有关系？其实这个东西是往往是最触及人们内心痛点的一个东西。如果说真的有科学证据表明智商与基因是有关的，那么
以后测一下你的基因，你的家伙就别读书了，你读也读不上去，是吧？以前真的是这样的，尤其在农村里面，我们亲眼见过一些例子，在那些农村里面，以前条件不好的时候，一家里好几个孩子，送不起每个孩子去上学，那怎么样？就把那些资质好、天资好的送去读书，其他的家里干农活，然后去出去打工赚钱，去支持他的这弟兄姊妹去读书，对吧？这样的情况在中国，尤其在农村是很多见的。那么，在中国和还有其他几个国家的一些大型的研究项目里面，这是2014年的时候的那两篇文章啊，通过12人的队列做外显子组测序研究啊，它是外显子组测序，就是只测这个基因组里面那些编码序段，编码蛋白质的那些序段，大概占2%，证明智商与基因基本上是无关的。另外呢，如果按统计学来说，有3个位点还是能过成绩检验的，但是每个位点呢，只是贡献0.3点智商。那么在这样一点点智商，那1点左右的智商来讲，完全是测试误差。以及来讲的话，你考试之前多吃俩鸡蛋，你的智商就可以往上涨一个点，这个没什么太大问题。你想涨很多是不太可能，但是涨一个点是没有问题的。所以来讲的话呢，啊，这个一直到如果大家去看我网上的这个。这个讲课的视频的话，到去年为止，我在讲课的时候还是会说，哎，这个智商与基因是无关的。但是到今年我不能这么说了，因为今年年初的时候有另外的一篇重量级的研究出来，Nature Genetics 上面发表了一项78000人的一个测试，全基因组测序的测试，发现全基因组里面有18个位点与智商非常有关，而这18个位点的组合可以预测89%的智商，也就是说你的智商89%是基因所决定的，这18个位点。但是我们看见这18个位点 intronic 是内含子 intergenic 是在基因间区的，你看 intronic intergenic non-coding RNA intro， 你看所有这些东西没有一个是在编码蛋白质的区段里面，也就是说外显子测序根本测不到的。那么之前的这项研究为什么说与智商基因无关？因为它是测的外显子，只测了那些编码区段，而非编码区段的这些东西大家不要以为它是垃圾，它虽然不直接生成蛋白质，但是它会调控蛋白质的生成。所以说现在越来越多的研究采用全基因组的这个研究方式，所以在近年来越来越多的新的位点被发现，而且大部分与基因或者其他一些性状相关的东西是在内含子里面的，或者是在那些非编码区段里面，具体机制目前并不清楚，但是有没有关系？绝对是有关系的。那么它的机制，在这种大人群里面所验证出来的这样的一些显著性的位点，今后一定有一天人们会发现它的机制。所以说，基因啊，真的基因是能够决定你的智商的。如果你的基因就是那种这个智商就不是太高的，那往往在其他方面会有特别好的这个一些天赋，比方说你体育或者是音乐或者是美术方面会有特别好的这个天赋，那么你就不要耽误你们自己了，赶紧转行吧，这样你会活得轻松很多，对社会来讲那也是一个更大的贡献，对不对？所以说孔子所说的有教无类这句话是有问题的，但是中国另外一句话天生我材必有用这句话是正确的。我们测了上万人的全外显子和全基因组，到目前为止我们发现每个人真的都有自己的特长，
都有那些自己的天赋异禀，但很多时候你们自己都没有意识到，因为你们没有机会去表现，或者是表现出来也没有机会被人认识到。所以呢，现在这个年代，我如果有条件的话，我还是建议大家去做个全精准的测序，而并不是相对啊好像便宜一点的能完成测序。其实现在也没便宜多少。那么这个是这个列表呢，是最开始我们在研发这个儿童天赋基因的这样一个这个测试项目的时候，所批测出来的一些位点。那么这个结果呢，是我女儿的这个测试结果。大家可以看到她的当然这个列表很长了，就是全展示出来就是没地方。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她有一些地方是蛮突出的，爆发力啊 ，ACTN3 这个是纯合性的 CC 的，它这个爆发力非常突出的啊，确实在这个幼儿园里面没谁敢欺负他。而且他那个跑步也是非常非常厉害啊。那么这个 ACTN3 呢 ACTN3 这个基因是所有爆发力基因里面最重要的一个，也是被人们研究了十几年的这样一个基因，非常研究非常充分。那么它是可能是决定爆发力里面的很大的一部分。所以呢，这个在基因选材里面，它这个基因呢也是首要的一个检测位点。那么后来我看到了这个，它这个是这个纯合性的，那么证明肯定是有一个基因从我来的，是吧？然后后来我就马上把我的基因组也测了一遍，然后就发现，我也是这个分型。要知道博尔特也就这分型啊。那我以前在高中的时候，我以前一直体弱多病，所以呢，没有人认为我的体育方面会有特长，我自己也不知道。直到呢，到了高中的时候会就身体慢慢变好。到了高三的时候，我在体测的时候，那个把衣服一脱，就连准备活动都没有做，然后那个我们一百米直接跑进了国家二级运动员标准，把那个我们学校田径队的人那些人气的，我说这家伙天天在教室里面闷着学习，成绩这么好，这个体育居然的话会比我们这些天天训练的人还跑得快，是不是有问题啊？那个计时有问题啊？后来一直到大学的时候，我每次状态好的时候就进国家二级运动员的标准，状态差的时候也基本上都到国家三级运动员的这到顶的那种水平。我最好的100米的记录是17.99，然后在大学里面跑的差的时候也12.4。大家知道，你去查一下那个国家二级运动员标准就12.4。我再快一点，我要训练一下的话，这个估计现在也应该没有出苏炳添的事儿了。就是我是一个纯粹被生物耽误的这个一个是吧？田径健将嘛。啊，没关系了，反正牺牲我一个，现在我们认识到这个是确实有这样的一个这个情况，所以说大家可以测一下，然后看看自己有啥运动是这个有啥方面的天赋是被咱们这个生物所耽误的，赶紧发展一下，没准下一个巨星就是你。那么我们还是要正确知晓一个天赋基因的意义啊，因为很多的商业宣传，就是尤其在外面，天赋基因这个东西从2006年开始就在国内就有公司在做。那么现在的话，外面各种大大小小公司都宣称自己能够测这个天赋。那么我们要正确的去认识天赋基因的意义，就是它能够决定什么东西，它不能决定什么东西。那基因的天赋呢，我们说它决定了你能力发展的上限啊，无论你承认与否，你的天赋是与你的基因有关的。那么天赋基因携带者所能达到的成就与后天的培养训练就更有关系了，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古代有个商仲永的故事，对不对？长大了之后，这个小孩在小时候表现出了异乎寻常的天赋，但是由于他没有受到这个合理的训练，只
直到他长大了之后就怎么样啊，泯然众人矣，对吧？所以说就算你有天赋，如果你不好好训练，没有得到专业的训练，那么你这个天赋错过了那个最佳的这个训练窗口期啊，一般来说我们说在12岁以前，你要是没训练的话，长大了之后也跟常人差不多了。但如果说你没有这个方面天赋，甚至来讲，比方说我们测的是有的人是数学天赋很差的那种，你再怎么训练，啊，拿着鞭子抽着他去学数学，他也不会考得好成绩的啊。所以说，我们需要去扬长避短。那么，在以前，政治人物往往是出于政治正确的考虑，他是去对这个天赋型是避而不谈的，因为很可能会被公众误解为人天生而不平等。事实上，人生下来真的是不平等的，因为每个人基因就是不一样。为什么你就长得比我帅呢？对不对？我看到这个在座的这个男生，好像每个都比我帅，所以我心里很不平衡。但是现在我们不得不正视这样一个问题，也就是说天赋基因加上天赋基因的检测手段，加上现在越来越成熟的基因编辑技术，将最终造就超人的战士。因为我们可以自己编辑出一个拥有所有好基因而不具有任何坏基因的这样的一个超人的战士。普京，这是刚刚发出来的新闻呢，普京就是在前不久10月21号索契世界青年节上面谈到基因重组科技的要求，在不久的将来，按照人类意愿创造的人将会成真，所创造的可以是数学家、音乐家，也可以是一个完全没有恐惧、悲伤和痛感的军人。普京说，谁在这个技术上取得领先地位，谁就能主导世界，这个不由我们的个人意志所决定，这也不是政治正确，而是血淋淋的、直接的人类竞争。好，我们下面休息。